的直播室通知，然后还有现在麦序上主播直播室通知，谢谢大家。今天先给大家带来一首《极乐净土》。这首歌叫《极乐净土》啊，欢迎现在991的哥哥们，欢迎大家来到991，欢迎所有的宝贝儿们啊！然后24小时好歌不断，欢迎大家关注991。然后第二首歌给大家来一首竹林深处啊，是一首葫芦丝的歌。那大家喜欢的记得给我们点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不迷路了。第二首歌也给大家来一首竹林深处啊。
哥哥们，这首歌叫什么名字？这首歌叫《竹林深处》啊，《竹林深处》。欢迎新来的小哥哥们，大家喜欢记得给主播们点点关注。然后接下来到了我们的点歌时间，我们这儿给大家准备了那个五首歌，二胡有古筝有葫芦丝八乌，我们再跳一下啊。然后第一首《紫色激情》，第二首《远走高飞》，第三首《赛马》，第四首《天竺少女》，第五首《冰冰为爱》。我们倒数5秒啊，场控老师麻烦记下屏，5、4、3、2、1。场控老师麻烦截个屏啊，停。好，感谢场控老师取最后一位啊，最后一位，恭喜这是小花朵吗？小花朵还是小板栗？恭喜哥哥获得那个就要尊贵的马甲1枚。然后哥哥点的是4号歌啊，然后场控老师辛苦了。然后上面哥哥点的是1号、4号和1号啊。4号是天竺少女，1号是紫色激情啊。来，我们那个给大家准备这2首歌啊，天竺少女是古筝，紫色激情是二胡。欢迎新来的哥们，欢迎大家走进991 24小时好歌不断。喜欢主播的记得给我们点点麦序上的关注，点点麦序上所有主播的关注啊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带一下指甲啊，哥哥在991不能刷屏哦，刷屏会被场控老师打哦。感谢大家送的小礼物，感谢大家，给大家扣的66啊。哎，一首那个关注怎么点呢？那个电脑是这个地方，手机是左上角。一首《天竺少女》送给大家。我今天为什么觉得耳机耳返的声音这么小？
欢迎大家来到99幺24小时好歌不断，喜欢主播的麻烦给麦序上的3位主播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点关注不迷路了哟，我们马上就要走了，还有几十秒的时间，给大家来一小段紫色激情吧，不知道能不能拿完。来，大家给我们点点关注哦，我们关注今年涨得好少啊，再往上点一点哦，谢谢大家。